他是蒋介石认为最有可能取代自己的人。蒋介石下野后，不顾陈诚求情，执意要杀他。邓演达曾参加过辛亥革命，也曾两次率兵讨伐过陈炯明，因为其领军才能优秀，深得孙中山的信任和嘉奖。后来被蒋介石秘密处决，享年36岁。邓演达25岁的时候就已经是辛亥革命的元帅了。追随孙中山南征北战，深得孙中山的喜爱。1924年，在中国共产党和苏联的建议和支持下，孙中山建立的黄埔军校，蒋介石为军校筹备委员长，邓演达任黄埔军校训练部副主任，后任黄埔军校教育长。1924年，国民党一大召开大会，接受共产党提出的反帝反封建主张，重新解释了三民主义，确定了联俄联共和扶助农工三大革命政策，以国共两党合作为基础的革命统一战线正式形成。邓演达衷心拥护孙中山的革命政策，并努力贯彻执行。1927年7月国共分裂，前夕32岁的邓演达辞去总政治部主任职务，秘密离开武汉前往莫斯科。11月，他和宋庆龄、陈友仁三人联名发表了对中国及世界革命民众的宣言，倡议组织中国国民党临时行动委员会，继承孙中山遗志，内容中提到了要进行反蒋斗争。1930年，邓演达回国，回国后的他曾多次在报纸上发表文章，同时联合黄埔军校的毕业学生组织起黄埔革命同学会，联络反蒋力量，进行军事策划。同学会的发展很是迅速，最高时达到5000人以上，其中最著名的人员有杜聿明、陈诚、宋希濂等人。准备进行反蒋活动，邓演达的活动让蒋介石非常的恐惧，于是悬赏30万取他的项上人头。由于叛徒的出卖，1931年时年36岁的邓演达被捕。虽然陈诚等人多次上诉蒋介石，祈求宽大处理，但是还没有隔多久，邓演达还是被秘密枪决了。1937年，有人问蒋介石谁最有可能取代他，蒋介石表示一个毛泽东，一个就是邓演达，可见邓演达的才能也是得到蒋介石的赏识的。如果邓演达没有触摸到蒋介石的利益，也许在国民党中位居高位，但是没有，可是邓演达还是被蒋介石枪决了。